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我继续给大家带来《崩坏：星穹铁道 2.0 版本的成就攻略合集：成就后窗、成就全民公敌、成就现实太重、梦想太轻、成就时不过三、成就奥地经济学。好，那么这一批的话呢，是奥地经济学这个成就啊，我们一起打开地图，再来到黄金的时刻、白日梦卷的大门这个锚点。然后呢，朝着我们的小地图右上角东北方向往前走，大家看到，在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喷超机，啊，我们跑过来直接，连续触发，让它喷五次超就可以了。等它喷完，接着对话。好，接着对话。再对话，这是第四次了，应该。好，背后再来一次。好，就可以拿到这个成就了。我们去下平台见，拜拜。好，那么这一批的话呢，是时不过三这个成就啊，它需要在黄金时刻短时间内吃这个飘着的这个冰激凌啊。那么这边大家跟我一块来跑啊，一般来说跑三个地方就够了。来，大家来到黄金时刻这个奥地购物中心这个锚点。到了锚点之后呢，先看到小地图左上角西北方向下楼梯右拐，这里面呢就有三个，然后会出现这个漂浮冰激凌，我们直接点击，然后这边动作稍微快一点啊，吃完三个，然后呢看到这个小地图右下角东南方向，朝这个方向往前上楼梯啊，然后接着这个口继续往前跑。这条路到底前面这个豪车边上啊，这个冰激凌摊这边也有三个漂浮的冰激凌，我们过来。这边的话当心点到这个家族商人。好，那么吃完这些之后呢，大家跟我一起打开地图啊，来到我们甜蜜一偶这个锚点。大家看到到这个锚点之后呢，看到我们的小地图右边东方向往前跑，前方下这个楼梯，下了楼梯之后呢右转，贴着我们右手边这个墙壁一直往前走，在前方这个广告牌边上还可以看到三个。来，我们靠近一点吃这个冰激凌，不要旁听啊，需要。好，需要吃完之后，如果说大家这边没有出现成就的，来朝着我们小区上方北方向赶紧跑，这边不要愣着，赶紧跑啊，你们速度要快。前方这个冰激凌摊这边大家看到还有三个漂浮的冰激凌，但一般来说大家速度没什么问题的话，刚刚是和我一块拿这个成就的啊。那如果说没拿上，我们赶紧跑过来接着吃。需要。好，如果说大家这边吃完还是没有，来打开地图选择这个一层，来到这个沉闷商街这个锚点。哎，大家到这个沉闷商街锚点之后呢，来朝着我们的小区右边东方向往前，面前就有三个点，这边可能容易点错，大家过来的时候注意一点。需要。好，吃完了这个之后呢，然后再给大家说最后一个点位吧，都到这了啊，回到二层这个甜蜜友这个锚点。到锚点之后呢，朝着我们面前这个方向往前走，前方这个冰激凌餐车前，大家看到这个地方还有漂浮的这个冰激凌。好，那就是这些全部的点位了，都给大家分享完了。好，那么这批到这边我们就下平台简单，拜拜。好，那这一批呢是现实太重梦想太轻这个成就，那也是一样需要做完我们的冒险任务钟表把戏括号共14个这个前置啊，在之前的分批里面大家在合集往前翻一翻就可以找到。那大家把这个做完了之后呢，啊，我们后续再打开这个黄金的时刻，来到左上角艾迪恩公园这个锚点。到了锚点之后呢，朝着我们的小地图左边西方向往前走，在这个富尔拉前方还有一个人啊，他们两个的对话，我们跑过来旁听呢就可以获得这个成就了。我刚刚没有点击录制啊，先跑过来把这个旁听对话完了。大家看到这个现实太重梦想太轻旁听这个拉洛斯和富尔拉他们对话，旁听完就可以拿到这个成就了。那我们就下一批再见，大家拜拜。好，那么这一批的话呢是全民公敌这个成就啊，大家需要和这个黄金时刻啊这个全部的皮皮西人对话，并且摸摸他们头上的绒毛之后呢才可以完成。那大家首先来到我们黄金的时刻左上角艾迪恩公园这个锚点。来，大家到了这个锚点之后呢，朝着我们的小地图左边西方向我们往前走，前方是第一个这个叫做福尔拉，我们过来跟他对话，然后选择可以摸摸头上的绒球吗，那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呢我们打开地图还是回到刚刚这个艾迪恩公园这个锚点啊，那这一次呢朝着我们的小地图下方南方向往前走，前方是第二个这个猎犬侦探，跟他对话摸摸绒球，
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看到我们的小地图右上角东北方向往前走，把前方这个口我们右拐，右拐之后呢，在右手边这个气球边上有个笨罐先生跟他对话，摸摸绒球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大家看到我们的小地图右边东方向，我们朝这个方向笔直往前走，先走到我们对接，大家看到我鼠标换这个地方来。这个楼梯口，我们从这个楼梯口上向上，上了这个楼梯之后呢，左拐。好，前方有下一个小孩，这个乌马跟他对话，摸摸绒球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一起打开地图，大家来到这个奥地购物中心，大家看到这处锚点。那么到了这个锚点之后呢，朝着小地图右上角东北方向往前走，在这个地方。这个艾莫里奇应该是叫过来跟他对话，摸摸绒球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再看到我们的小地图下方南方向往前走，这个调查记者过来跟他对话，摸摸绒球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大家看到我们的小地图左边西方向朝这个方向往前走，然后从这个口，大家看到这个口往前走，下楼梯，前方再下楼梯，在右前方这个门口是下一个小孩，摸摸绒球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一起打开地图，大家选择左下角这边选一层，来到我们下方这个沉闷商街的锚点。到了这个锚点之后呢，朝着小区的右边东方向往前走，前方下楼梯就可以看到下一个了，是叫这个切诺，摸摸绒球。好，再接下来呢，大家看回到我们的小地图左边西方向往回走啊，然后左前方这个口我们左拐走进来。好，上了台阶之后呢，看到小地图右下角东南方向走过来就是下一个基南，摸摸绒球。好，那这边虽然我是拿到成就了，但是还有一个啊，来我们一起打开地图，大家来到二层啊，这个左上角甜蜜一偶这个锚点。到了这个锚点之后呢，笔直往前走，在我们左前方大家看到这边有一个台阶，好，我们从这个台阶向上走上去，这边也是要完成那个钟表把戏啊，这个小孩才会在这来和这个牡蛎丝对话啊，这边也可以摸摸绒球啊，一共就这十个皮皮七人全部对话完摸完绒球之后呢，就可以拿到我们这一个全民攻击的成就了。那我们继续下一批再见，大家拜拜啊。这一批的话呢是后窗这个成就，我们一起打开地图，大家来到白日梦酒店限时酒店大堂这个锚点。到了锚点之后呢，朝着我们的小地图右上角往前走，前方这个地方有一个电梯啊，我们朝这个电梯跑过去。来，坐这个电梯上到这个贵宾层。好，那么上到这个贵宾层之后啊，来大家看到我们的小地图右上角这里有一个房门，大家不要漏了啊，我们这边要调查全部的房门，大家不要漏掉，这个可能比较容易漏。那调查完这个之后呢，朝着我们小地图下方就一直往前走，然后注意到我们左手边路过的每一个客房都跑过来按 F 调查一下。当然大家不要在现实生活中做这种事情啊，大家去酒店住没事干，这趴在每一个房门之前听里面人在讲什么，大家不要干这种事情啊。啊，这边左边给大家看一眼，这不用管啊，我们接着往前跑。好，还剩下前方最后一个。好，全部调查完就可以拿到这个成就了，我们继续下皮再见的，拜拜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